教育部今年举办第八届艺术教育贡献奖的颁奖典礼，从安久以来，土天县落成做艺术教育的工作者鼓励同肯定。今年总共有28个团体同16个经营得奖，其中每看得到有客人咯。十万吹工同传承客家戏曲的永兴客家采茶剧团艺术总监陈永兴，韩国新竹县姜林乡五梁国小一摆都有得奖。教育部五十七盘提八届艺术教育贡献奖颁奖典礼，表扬长期投入艺术教育界贡献者，包含中心选手、自由团体、自由学校、教学杰出同发动奉献五大奖。礼拜中共有58届团体、16届概念得奖。再一次的要谢谢我们所有的团体、个人长期为台湾艺术教育的推动所做的努力跟贡献。其中，土自由学校部分对大学、高中、多国中小总共有55间学校得到肯定。其中，新竹县姜林乡五梁国小长期以来，土学校推广包含蓝影、木工、废材等等艺术课程，培养学生界美感同创造力。推动两岸考生前两年嘞，台中有两年左右的时间，学生都了的学到当作有关于美感经验、美感体验，安样个。翻译接到种草，从你重新客家采茶剧团同客家戏曲合演，培养当到优秀客家戏曲人才嘅重新客家采茶剧团艺术总监陈重新，同唐美元挂戏团团长唐美元、刁文福舞台戏团长刁文福等等六个人，喺得到发通风险奖。我都尽量做的作为范围内，将因此个嘅一个客家表演文化，不管是白银也好，也嘅菜头戏也好，相关东西，本因自家嘅客家乡亲，本也嘅社会诶，吼，太自家做得有结束啦。对民间都好教，土地一线艺术工作者嘅大变化，艺术教育持续当紧，发展出好上嘅艺术能力，同上都上唔到嘅创造力，靠人民工作面对问题特别沟通。